我知道，那你看什么呢？我在想，我刚才做的那个梦，我梦到了捡破烂的老赵，算卦的老钱，叫花子老孙，股民老周，演员老吴，巡捕老郑，护士老王，牢头老陈，风纪者老杨，小赖子，小姑娘，还有我自己。报纸上说，钱某假充盲人，街头招摇撞骗，被刻以重罚，牢房拘役。报纸上说，孙某乞丐形象有碍城市文明，驱逐出境，打回原籍。报纸上说，周某投资不慎，股票暴跌，多年血本无归，自杀未遂。报纸上说，吴某深陷肮脏桃色交易，破罐破摔，沦落风尘。报纸上说，郑某身为巡捕，擅自放走社会捣乱分子，被就地革职。报纸上说，王某因妻子医院猝死而假扮护士复仇，被强行隔离。报纸上说，陈某蹲监10年不思悔改，煽动犯人绝食，被终身囚禁。报纸上说，杨某当街鼓吹赤色理论，予以全国通缉，格杀勿论。报纸上说，报纸上说，报纸上没说，那年的冬天有几个人来找我，他们问我，你儿子上哪儿去了？我告诉他们了，然后我儿子就不见了。从那个时候起，我就再也不说话了。报纸上没说，后来小姑娘不用女扮男装了，不用怕被男人欺负了。报纸上没说，后来小赖子再也不在街上厮混了，也再也没有进过监狱。报纸上没说，后来三毛因为这天的遭遇，以最倒霉孩子的名目入选了急死你世界纪录。据说后来小姑娘去了孤儿院，据说后来小赖子上学了，据说后来三毛长出了头发，据说后来小姑娘遇到了收养她的人家，据说后来小赖子有了个好工作，据说后来三毛找到了妈妈。据说后来小姑娘长大了，嫁人了，妈妈留给她的花衣裳成了她的嫁妆。据说后来小赖子有钱了，发财了，买了一座能看得见全世界的大房子。据说后来三毛开了一家很大很大的烧饼铺。据说后来小姑娘生了一个漂亮可爱的小女孩，从来没有挨过饿。据说后来小赖子站在全世界的屋顶上往下看，看不见一座贫民窟。据说后来三毛的故事被一位漫画家画成了一本书，叫做《三毛流浪记》。据说后来再后来，据说后来再后来，据说后来再后来，他们真的过上了天堂一般的生活，很幸福，快乐，很温暖，真的很温暖。
着的肩头，那是在我的身上，你痛苦不碎的伤口，那是在你的脸上。才能享受的寂寞，那是只有我们一起才能等到的结果。